你这么打一下百度还行，你就别打别的了，卸下肚子疼了啊。我试一下啊，能不能打着百度，百度一下世界上，等一下，让大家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是，不，这个太小了啊，等一下重来。世界上有没有比韩夏夏更美丽的女人？所问非所答，没有找到与世界上没有比韩夏更美丽女人相关的新闻，根本就没有。告诉你，我都说过我最好看了，知道不？说没有就没有，承认事实，要接受事实。你们现在懂了不？谁说我缺心眼儿呢？我铺毛巾，百度今天是在维护中。不，你们信不信吧？你们要是信的话，以后就别总昧着良心说话了。进屋先夸我，就当是见面礼。欢迎狼烟。我没事自己上百度，总这么找，我可无聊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一整到百度搜来搜去的，都是关于自己的，总是找不着比我好看的。谢谢一会。容易受伤的女人，夏夏韩夏夏是搜出来的，那不好听的都。我跟你讲，听夏夏唱歌，夏夏真善美。那个，你听夏夏唱歌，尽量来现场听，就是听录音，真心没有感觉。我是属于什么型的呢？我是属于比赛型选手，不是训练型的，就是比较喜欢实战唱歌。那种从台北到北京，欢迎慕容云。谢谢雷克萨斯。雷克萨斯吗？林志吗？雷克萨斯。从台北到北京，我就爱新鲜加自己，失恋的舒缓途径，尽情 party， One framing Lambo 给你，二十枚 Brady 买运，一触即发的活力。咱们家以后开一个什么，开一个紫色依恋接龙，
真敢想，咱家开个飞屋环游掉了，有人要我开个紫色一链接轮，这个他们也给借苦了，这就简单的演习了一下，接到了第三个。那是没准备。风太美那么近，我就爱新鲜炸自己，失恋的舒缓路径，尽情 party， 我飞你兰博给你，花生味 bread in my room， 一触即发的活力，这不是谁都可以，我不是来者不拒，我不会将你自己，谢谢咱家一志，一志最帅了，一志是上天派给我的礼物。不给你们唱歌，哎呀，现在热情环还没开呢，咋没人提醒我开热情环呢？这都几点了呀？哎，真这个家没有我是不行，一眼照顾不到就不行。哎，这你说扯不扯？你说你们离开我能行吗？行了，开热情环吧，你们可别闹了，一天没点正事儿。无敌哥出来做热情环任务啦，无敌哥您别忙啊，出来吧。夏夏需要管家吗？嗯哼。当我管家能当哭，尽量别向我靠近了，我是一个刺猬，谁靠近我谁都会受伤。那个需要的话 你报名。行，我开热情环了，宝贝们，有热情环的大家都送一下。就是每次开热情环之前吧，嗯，必须得给大家讲一段就是短短的故事，不然的话大家可能不知道这个热情环对你对我有多重要。在今天呢是一个什么日子呢？大家想必可能不知道，就是今天我们家的三 L 那个 LV 不是经常背 LV 包，顺口就说出来不好意思，V3 级别已经超过一万了，升级小草，对 LV3。然后今天咱们家是整个 iPhone 第一个过万的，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骗不了人的，确实已经过一万人了。谢谢大家做任务，但是呢，今天这个日子呢，我觉得大家应该更争气一点，让他们看一看咱们平时做任务是怎么做的。每个人都会有一种思想，这么多人不差我这一个，但是夏家就真差你这一个，咱们家就是人多，不能就说什么都依靠别。哎，等会儿啊。谢谢我家无敌，无敌不管现实还是网络，我真的觉得你就是我见过最帅的一个。然后继续言归正传啊，顺便说一下，然后呢咱们家这个过一万人了已经，对不对？咱们就得争点气，不能总是依赖别人去做任务，咱们家是大家一起同心协力才能走到今天的。所以我希望每一个玩游戏的哥哥姐姐，还有现在可能是抱着孩子的，还有打扫卫生的，在家里开着声音但没在电脑前能听见下声的，请大家现在陆续坐在电脑前面，把手放在你的鼠标上，移到多人任务社团的热情环上面，准备好咱们一起做个任务。希望我闭上眼睛再睁开眼睛的时候，你们能秒过600个热情环就行。我把这个热情环呢给我放在挡住我的脸，欢迎我家东哥。
谢谢东哥，来，一年来一次，一次待一小时。东哥，你干啥去了？你都想死我了，你可。正好你来做热情环任务，东哥，咱准备开热情环了，东哥。好，预备，准备啊，宝贝们，看见没？就是这个东西，我眼前这个东西，咱一定把它给做了啊！来。现在热情环是准备1000个热情环啊，我马上就要点击开启了啊。当我点击开启的时候，手机档电脑档使劲往前冲啊，就当后面有敌人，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，咱们不能懒惰，咱们要做任务。我现在给你放个曲儿，是放我们紫色依恋的曲儿，送给你们。预备，各就各位，开始热情环，走起。最后100个，有没有哥哥要冲刺的热情环切换出来了？这不就是妥妥的吗？我跟你讲，我这张嘴就适合去干传销卖保险，没有别的。咱家人又开始回复当年的那种劲儿了，做热情环就非常快了，必须30秒以后就不愿意做，必须得30秒之内。太牛逼了！热情环是啥？怎么做？看，还有人都没送的呢。看咱家这，哎呀，有些东西真不是就是说吹牛什么的。确实事实摆在眼前，你说我再低调的话就显得我做作了，没有啥意思。人多有什么不能说的呢？大家又不瞎，人多就是多嘛，该值得骄傲的就骄傲一下，大家一起开心一下。如果我太低调的话就太装了，没啥意思。像想当年我热度过1亿2亿的时候，那6-7亿的时候，那热度我炫耀了吗？没有，但是我炫耀的一直是人气。咱们家这些人是不是？然后下面给大家唱一首歌啊。这样耗子的话你不用排队了，往前走走，你再往前夹夹心儿。我当时都没爱搭话，因为我挺高冷的，没有感情基础，我都不愿意跟人聊天。原来你是耗子啊。那个年度的时候不光是无敌，还有很多人呢，还有无情，包括咱家这些很多守护，还有公屏这些号，很多人都是无敌一个人。我跟你讲，无敌就是看着我死在战场上，他也不带一个人去帮我的。这不是我说无敌，无敌他不是那种人，他就是不希望我是用一个人来砸起来的那种主播。他有钱他也不会刻意那么耍，他想让我好好的发展，他就觉着直播这个东西大家一起玩才有意思，所以他说这不是钱的问题，也不是刷不起，那么玩就没意思了。你要是靠我一个人给你刷的话，我也能刷，但是你觉得那样你会快乐不？说的也对。所以说咱家到现在都是大家一起在玩，谁没有什么依赖性太强的。我很快乐。所以我没说我的热度今天高明天就贼低，今天低明天可能来了哪个大哥心情好嗖嗖嗖的又贼高。我的热度是极其不稳定的一个选手，所以大家一点都不稀奇。你看看我热度贼低的时候，他们一点都不纳闷，还很正常。要看我热度非常高的时候，他们也觉得挺正常。反正又没有人单独非得支持你，一直都是大家一起玩。所以咱家一直都是这样的。无情出国了，现在在国外呢。无情现在在国外办一件大事儿，必须不能上网，而且短期之内不能上。给大家来个躲避的爱啊。算了，这个比较伤感。
我得用什么样的腔调去给你们唱呢？来吧。我要白活了啊，这个口水都没有时间咽，这个说唱自己写的词儿啊，那个开始了啊。送给大家一首自己瞎白活的词儿，夜已经深了，随便唱一唱吧。谢谢我们家天下对夏夏的不离不弃，这首歌送给你们，他们叫天下，我叫韩夏夏。喂，最近总是有人问夏夏你是干什么的，现在夏夏要爆料，我是一名运动员，一名足球运动员，奋斗整整16年，入选国家青年队，流血流汗的足球场，3点1线的生活，每天身上都很痛，只有足球陪着我，代表中国去比赛，身上披的是国旗，是我一生的荣幸，胜利相拥的喜悦，生生世世忘不了。夏夏性格很开朗，没事总是喜欢笑，有时歌也唱不好，可是你们别说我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就是麦上的夏夏，热爱音乐的夏夏，这是我唯一的秘密，从你的心里看到我自己，最开心的时候和你在一起，天下我爱你，谁也不能比，不开心的时候你会陪着我，我会去忍耐所有的无奈，从此不会再有孤独的等待，咱们的回忆谁都不能替，我们不是在玩简单的游戏，关系都挺好，感情也很真，一起直到终点，永远不会分，你给的疼爱让我能依赖，互相之间没有任何的阻碍，时间嗷快让我很无奈，我们之间的友谊永远不言败，我们心连心永远一起走，最浪漫的时光夏夏她拥有，静静的发呆天下也很乖，最像童话故事再也不分开，对你的感谢不会是欺骗，我不上线时候你们别放电，11度的雪花你千万别上头，注意保持清醒听我一个麦，这段语音录夏夏来讲述，一起勾勾手指我把天下护，不能失去你，夏夏她会永远跟你在一起，微笑到最后有你们就足够，真心真意友谊穿梭在宇宙，咱们的日和夜有过日和夜，我们心中火花永远不会灭，回头看一看没有终点站，支持夏夏后裔那是千千万，你没有礼物也不送星星，但是我会一直在你身边，一定会落实，夏夏有时要走总是没时间，可你们的心一直在夏夏这里，现下你出现了却我心愿，和你们在一起是真的不厌倦，因为有天下所以很快乐，对了还要谢谢所有的游客，因为是你们给了我动力，夏夏唱的每首歌都有意义，咱们心连心永远一起走，最快乐的时光咱们都会有，夏夏爱音乐即使很业余，可我把它视为不可缺少的东西，希望咱们的游客能够爱护每位麦上的宝贝，因为他们都在带着真心唱着歌，一个直播忘记被攻击了多少回，的确很难过，也是不能所有人都喜欢我，因为我知道我并不是人民币，每次被攻击你天下要淡定，如果被攻击一定是我不够好，以后夏夏会承受所有的压力，天空飘来5个字那都不是事儿，实在不行咱们那就锁屏呗，带着你们的爱我总会加油，善良的人们早晚都会得到爱，咱们会幸福，因为咱们都是给予的爱品。哎呀好难过，谢谢大家路人，谢谢大家所有的小粉丝。好害羞，
哇塞。无敌，让我请你跳一支舞好吗？算了，你去玩游戏去吧，不跳了。这首歌叫什么？这首歌叫无敌的小手刚伸出来，我就后悔了。咱们俩跳个二百舞，谢谢我们家的宝贝，谢谢我们家路人，谢谢。刚才我都没看见谁送我礼物了。好遗憾了，我看还有东哥，谢谢。无敌想听情歌王，他点了已经近一年了。无敌一点都不喜欢听情歌王，他就是想整我。他爱听的歌是陈奕迅的那种，还有什么粤语的那些歌，可是我不会唱。是吗？还有飞翔的女神吗？哇塞，飞翔，谢谢。谢谢我们家飞翔。不是，我刚才在看我自己那个写的那个东西，然后在唱歌的过程中谁送我礼物都没看着，看歌词呢。刚才谢谢我家飞翔，飞翔两个飞屋加一个女神，刚刚那首歌。谢谢咱们家会计的统计啊。还有路人的好多喜欢，谢家路人。这咋明显给咱家人唱感动了，这是天堂。逍遥最好，在飞翔眼里我好像一直都是女神。愿天下都开心，看看人的飞翔大将之风。给你们唱个逍遥最好，还有意志的飞舞，还有张力的飞舞。谢谢两位帅哥，欢迎我的浮云叔，一个直播间各路人才聚集。其实他们现实啊，其实网络上面的就是厉害的人真挺多的，他们吧其实现实真不一定挣多少钱。现在社会就是这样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有很多有才的人，他们还真不一定挣多少钱。等我有一天发达了的话，你们全来给我打工。如果你们挣差不多的话，你们全入股，我借钱去开一个什么玩意儿去，然后你们全过来，我要把你们才华全用在我这块，不能惜才了，全来我这个地方招聘。咱们这网上的人才多，其实我跟你讲，现在就是那样，这命挺重要的。我跟你讲，有的人他就是命好，知道不？夏夏，你发达了开个饭店，我们去吃，打个折就行。我去，你们没来，饭店早已经被我给吃黄了，我自己就可以搞定，真的不用麻烦你们。我是最不适合自己开餐饮之类的东西的，因为我真的控制不住我自己这张嘴。对，给你们唱一首逍遥最好。世界太多纷纷扰扰，忘了哪里才有最真的微笑。纵然有如水一分钱，只取一瓢。世间纷纷扰扰，何必苦恼？风花和秋月一样都是最好，才知道天下无双多么难找。太多的温暖怀抱，只有你能依靠。愿你所有烦恼云散云消。这世界真爱多难找，烦恼奔跑。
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、哦、永远是只要最可笑，恩怨皆可抛，对酒当歌，共看那云淡烟高。这世界真爱多难找，烦恼一旦抛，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、哦、永远是自扰最可笑，恩怨皆可抛，对酒当歌，共看那云淡天高。就这样一直到老。谢谢咱家一志，欢迎我的潇洒叔，还有飞叔，欢迎分享。秋月一样都是最好，才知道潇洒叔叔真难找，太多的温暖怀抱，只有你能依靠，愿你所有烦恼云淡云消。这世界真爱多难找，烦恼云淡抛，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。永远是自扰最可笑，恩怨皆可抛，对酒当歌，共看那云淡天高。这世界真爱多难找，烦恼一旦抛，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。永远是自扰最可笑，恩怨皆可抛，对酒当歌，共看那云淡天高。就这样一直到老。这世间真爱多难找，烦恼一旦抛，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。尊严是自扰最可笑，恩怨皆可抛，对酒当歌，共看那云淡天高。这世间真爱多难找，烦恼一旦抛，只想要和你一起快乐逍遥。永远是自扰最可笑，满园皆可抛，日久当歌，共看那云淡天高。就这样一直到老。谢谢我的小傻叔，恭恭喜我家耳朵上灯了。这首歌叫做逍遥，逍遥最好，下下有战歌的。哦，我其实没有什么战歌，我都是要不然就用一下别人的伴奏，就是没有自己的曲子，只有就必须得用别人的伴奏那种，然后自己写词儿。我希望的就是连曲儿我也能自己有一首。谢谢军哥，看见了军哥，可惜一直用着别人的明星的伴奏。哎呀，我觉得当主播，特别的希望出一个自己的单曲那种，就属于自己的那种原唱，然后就没啥遗憾了。我觉得我从头到尾当主播。我觉得真应该整个天下战歌，就下家的战歌那种。整个什么战歌呢？录音棚倒是好找，关键是，接下来监制任务交给你了，夏傻叔好久不见啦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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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定和吃有关。欢迎浪子。你像一个小小的太阳，有一种温暖。马家格式发一下。上次唱爱要逃时超越他就有气势，上次唱爱要逃喊的时候，我唱八个小时嗓子就哑了，就多来看看你学习了。你唱了八个小时呢，
我要是分开唱的话可以，要么连续唱八个小时的话，我嗓子也得哑。你公司规定，哦，你是线下公司的呀？忘了个事儿，吉他弹坏了，忘了个事儿，吉他弹坏了，没音信了，再弹呢？哎，你问他们，前两天我还给弹呢，那弹的老好了，是不是公平的？我前两天你那天没在，正好你那天不在，一直满月那天你不在吧？哎呦我去，那天那吉他弹的，我跟你讲，我这真是才华横溢了要。弹得很好看，不是，是很好听。飞翔，你夸错了，不是弹得很好看，是弹得很好听。气死我了！夸人又没夸好吧？哥们唱歌。送给咱们家岁月一首歌吧，嗯，你背着我喜欢上了别人。这首歌送给你，这首歌是我想给你唱的，你背着我爱上了别人。
我发现你的寂寞难搞，没有你，我爱你爱得太深，你却背着我好伤别人，对你付出了真心，为什么留给我满身伤痕？我爱你爱得太深，你却伤害我这么残忍，脆弱的我，孤独的心，我到底该怎样去爱一个人？我爱你爱得太深，你却背着我好伤别人，对你付出了真心，为什么留给我满身伤痕？我爱你爱得太深，你却伤害我那么残忍，碎了的我，孤独的心，一致，谢谢分享。哎呀妈呀，你看一致啊，你怎么这么单纯？我就是拿你做，就拿你跟岁月来当一个主角，唱歌主角，逗一逗你俩。你在家一致就没有岁月脸皮那么厚。那岁月人家都不动声色，哎，你爱唱啥唱啥，哎，我该笑笑，该哭哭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咱家一致不一样啊，一致合计我唱的是真的呢。笑死我了，一直我其实我都不知道你去哪儿跑骚了，我一天我都不在电脑前面，你到底去哪儿了我都不知道，我这么一炸还给你炸出来了。你说你这一天怎么这么单纯可爱，就像一张白纸一样，不像岁月老奸巨猾了，我都不知道你去跑骚的事儿。一直我去，一直还马上跟我解释，看看老乡，太可爱了，我去！一直我跟你讲，随便跑骚，咱家人随便跑骚，我相信咱们家人去的那些地方肯定不是露点的地方，你们去的地方肯定是正经八百的地方，所以我特别支持你们去跑骚。你别跳，你先坐下，老实坐下。如果你们在外面学习到了什么好的东西，比如说，哎，我今天听见那个主播唱歌，唱那个歌比较好听，夏夏你也学一下呗，你们可以回来告诉我，偷点精华回来。跑骚是可以的，就是要相互学习才对。我平时不跑骚，所以只能靠你们了，你们多跑一跑，学习一下。你说夏夏，我觉得你应该学一学那个主播的怎么怎么地，夏夏我应该学一下那个主播的唱歌的风格啊，或者是互动的方式啊，怎么怎么，还有穿衣打扮呢，你们可以给我建议回来，偷点精回来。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活到老学到老，你们跑骚没有什么不可以的，只要去正经八百的地方就行，你们别是为了要看人家露什么玩意儿你们去，那我就会觉得你们真的很猥琐。你们要是去的话，别背咱家马甲去那块说话，丢不起这人，你知道吗？这头像是主播你自己吗？当然是了呀，咱们家微笑是最搞笑的一个人，咱们家微笑一天可勤快了，来回抓跑骚的，抓你这个抓那个，回来直播间就说，浩浩你个王八蛋，你我到哪儿都能看见你在跑骚。你说这句话，你又跑骚了，你去哪个频道都能被我看见。你说微笑他是不是喝多了？他想教育别人，当我面批评一下别人，结果他不知不觉的把自己给卖出去了。是不？
你到哪儿都能看见人家，人家到哪儿也都能看见你，好巧。斑马，斑马，你不要睡着了。其实咱们家跑骚的人相当多了，但是可能是咱们家大守护不怎么跑骚，个别的几个守护会跑一跑什么的，因为时间可能是空闲的时候，可能也没什么意思。但是我们家的人有一点好，跑完骚他们都懂得回来，长得再好看的，我直播的时候他也愿意掐大腿里着回来看我。就像我们家岁月说的，岁月跟我说过一句话，岁月说，他说其实你啊，怎么说呢？可能是现在变成了一种，还有一点成分是什么呢？就是喜欢听你唱歌，或者是你的性格，这是一方面，还有一点就是时间长了，咱们在一起玩时间长了，也是一种莫名的那种责任。就感觉我是这个家里的人，我应该回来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可能咱们家人好多人都有这种感觉。这美女来的越来越多，这韩夏夏越来越不明显了。可能留下大家的好多都是责任、习惯跟责任。我举报谁喜欢跑骚？行，潇洒潇洒叔，你举报有奖。来，我看看咱家人谁。产生感情了，对啊，我就觉着就是，网络大家都说是虚拟的，但是网络就是也是可以让人摘下面具相处的一个地方。现实你可能都不会这样，但网络你就可以，因为你知道他逮不着你，打不着你，所以你会把最真实的性格跟脾气让大家看到。哎呀，就是。怎么说呢，这个就是时间长了，医治你别贿赂潇洒叔。我知道你贿赂潇洒叔就证明你肯定去过云溪那儿。我跟你讲，我的小脑袋瓜可这可不是盖的。对不对？哎，你别求我是不是，但是你去云溪那儿我非常支持，因为他是潇洒叔家的主播，而且也是唱歌的。这个我跟你讲，你吓一吓这脑袋，真的这不是盖的。去潇洒叔家不算跑骚，对，那算是自己家，潇洒叔在呢。就是我是始终相信网络上也是有感情的，因为我天天在给你们直播，我天天在陪着你们，然后你们也天天在陪着我，我们天天都在一起，时间长了，时间长了肯定会产生感情的一种习惯。所以我特别相信我直播的时候咱们家会很多人都回来那种。这杯子在哪买？这星巴克。你看为什么就是我很少休息，我很少停播或者是休息，你们发现没？我基本上都会给你们坚持直播，因为我就是觉得，留一大堆粉丝在那会儿等我，然后我说八点直播，他们在那等我，完了我八点突然间说，我说我不想播了，我就不播了，就是一直都是那样的状态，过了好几年，所以我就是突然间觉得自己就是。不应该那么做，因为好多人也不欠我的，天天在那块等我，我一句不播了，我就甩戒指就走了，我就觉得那样挺不好的。所以慢慢慢慢时间长了，我想通了，我就觉着应该就互相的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现在自从来来风特别勤快，特勤快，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很少请假呀什么的？我基本上一直都在给你们直播，我就觉着，大家在一起天天玩，天天玩肯定会有感情的，所以我就回去。再说了，直播也不可能一辈子，我也不知道我能播到哪天儿。我怎么感觉我像最后冲刺一样到尾声了似的说这句话，他不是这样的啊，我就说那意思，直播不了太久了，我想圆满一点，从现在开始就好好播，跟大家好好交流沟通，等到有一天不当主播了的时候，然后咱们还有一个
小地方小群里跟他玩，上传点歌曲啥的，还能跟你们联系，挺好的。欢迎小哥。要出嫁了吗？没有啊。滴答滴，再来个热情环吧。 No， 我要对你说 No。 当初爱到末路选择退出，如今看这份丢的糊涂。等一下啊，出来啊。我才不告别呢，我要等大家粘手全掉了，我也不等。给不了你想要的幸福，所以选择退出。因为爱你，所以让你选一个更好的归宿。我求你别再说我太残酷，谁能甘心认输，把自己的爱丢到了远处，谁能体会这死心的苦。如果爱情的路还可以再破，不会让你再为我哭。如今剩一个没用到不可原谅，丢了自己的幸福的猪。当初爱到末路我选择退出，如今看这份爱丢的糊涂。如果上天能给机会重新付出，我愿意放弃一切，押上所有赌注。谢谢我们家分享，我们家一句他后面的小伙伴，就我给你丢了幸福的猪。欢迎阿江。给不了你想要的幸福，所以选择一个更好的归宿。我求你别再说我太残酷，谁能甘心认输，把自己的爱丢到了谁能体会这死心的苦。你在为我哭，如今剩一个没用到不可原谅，丢了自己的幸福的猪。当初爱到末路我选择退出，如今看这份爱丢的糊涂。如果上天能给机会重新付出，愿意放弃一切，押上所有赌注。如果爱情的路还可以再铺，我不会让你再为我哭。如今剩一个没用到不可原谅，丢了自己的幸福的猪。当初爱到末路我选择退出，如今看这份爱丢的糊涂。如果上天能给机会重新付出，我愿意放弃一切，押上所有赌注。如果上天能给机会重新付出，我愿意放弃一切，押上
所有独处。看见没？耳听六路，眼观八方。我跟你讲，夏夏的情商不是一般的高。这个小伙伴他很聪明，能发现我情商高的人，你情商也不会太低，这都能被你发现。夏夏真美，好喜欢。那个，我看见咱们家微笑跟那块说，我别误会，人家是听着你的声音在别的直播间聊你。我跟你讲。我跟你讲啊，岁月，我拿出去真不算是难看的，我非得想跟你掰扯一下。我用我直播的时间，我跟你掰扯一下。你说，咱们从头看啊，从第一个地方看，感觉现在是不是吃胖了？嘘，别说话。从第一个地方看，眼睛看似不是双眼皮儿。其实也有点，看见没？其实我眼睛并不小，只是我视频不，我不太上相，我跟你讲，不太上镜。我眼睛其实是挺好看的，你知道不？我眼睛特别的有神，比较长。夏夏不难看，可耐看了是吧？都这么说我，见过我几次的面，很难再离开我。我跟你讲。你们庆幸你们只是在网上看见我，现实没有看见我。现实要看见我的话，跟我在一起一段时间，哎呦，我觉得那老喜欢我了。继续跟你们讲，我的脸型可能是不是那种网红脸？你们今天看见那个《辽沈晚报》写我们上报纸了，那个你知道吧？人家记者就那天咱支付宝活动，记者上来第一句就是在上面写，在上面说腾讯的那个。这个韩夏夏并没有大家口中的，就是不是这个韩夏夏并没有一张网红脸，但是她却长相很清秀。我可能没有那种网红脸，非常脸尖，然后鼻梁直接直挺的那种，然后也没有樱桃小嘴，也没有大眼睛双眼皮，但是组合在一起为何会这么好看？我也不清楚这个问题。虽然没有长一张网红脸，虽然你觉得我哪儿不好看，你说出来。咱们家第二能夸我的人已经来了，他是阿明哥。阿明哥，你来吧，剩下的我就不说了。阿明哥现在是正在夸我的时候，你想怎么说就怎么说，就随自己的心就行了啊。咱们家比较能夸我的是阿明哥。我浑身上下就牙长得不怎么好看，这我承认。我不好看的地方就是不好看，我承认。我牙长得有点不好看，两颗牙有点往出，就是只带点尖儿，是不好看。还有呢，阿明哥，你怎么不夸呢？怎么的了呀？觉得下面不好看了呀？三万多人跟着你，一会儿笑一会儿哭一会儿伤感的，那我本来就是一个不定性的人，神经兮兮的，你说喜欢看我直播的人也不太正常。牙不错了，衬托气质，衬托我二的气质吗？实在夸不出口为难的。谁演小帅呀？像可爱小伟呀不好看？你别说，我说的，就我一个人在说。明哥，你等会儿，你先别分，不分青红皂白就一顿喷，你喷错人了，我自己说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明哥，你这家伙，你进来就骂我瞎，你这，哎呀，白色羽毛不会唱啊，我会唱大鱼，夏
现在天下第一美主要看大腿，哎呦我姐，那我就不是第一美了。给你们来个什么呢？好多东北的主播都已经不在了，我会一直在的，我会陪你们的，日久生情，我相信我每天陪你们这么直播，你们不会忘记我的，你们一定会觉着夏夏真的很讲义气。在我们的主播都离开我们的时候，是谁在天天陪着我们？是那个韩夏夏，所以我们不能离开韩夏夏。当有比韩夏夏长得美的主播出现的时候，我们还是要守着夏夏，因为在别人都走的时候，韩夏夏在守着我们。我本来我就没走嘛，我本来就天天在陪着你们直播，你看我哪天直播落了？我从来不取消直播。唱一首歌啊，唱一首大鱼。咱家夏夏可爱是自然美，清水芙蓉，天然去雕饰，说的就是夏夏。继续，对。还有呢？我怎么样？就说的会夸，你们都不会夸。我现在就给你唱新歌，听。这飞翔的好煞风景啊！在这时候你来宣传键盘，气死我了。海浪无声，叫夜幕深深隐没，满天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凝望你沉睡的轮廓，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又落，执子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，大雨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，每一滴泪水都向你流淌去，倒流进天空的海底。谢谢我的阿姨志，谢谢宝贝姨。
我也是网红脸，小鱼，谢谢我们家的一只，还有我们家的灰翔。一头乌黑的长发，我给你们唱个这个吧，你看看啊，你们看这个歌啊。长得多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看见你的脸，充满诱惑的双眼，又勾起我陶醉的画面。你那飘逸的长发轻拂过我的肩，不禁留下的芬芳已打动了我的心房。谁家的姑娘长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哒哒哒哒哒哒，来一只，一只，你别这么不淡定，淡定一点。灯光有点浅，看见你的脸啊，充满诱惑的双眼，又勾起我陶醉的画面。你那飘逸的长发轻拂过我的肩，无情留下的芬芳已打动了我的心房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谁家的姑娘长得漂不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韩夏夏。谁家的姑娘长得，家的姑娘长得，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韩夏夏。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。谢谢小鸭东哥，谢谢东哥。我现在都锻炼出来了，我跟你们这么整，我大萝卜脸不红不白的，这什么害不害羞啊。哎呀，我一丁点都不觉得我这么唱歌我害羞，完了，我现在是完了。以前的时候自己夸自己的时候，甚至别人夸我，我以前的时候，
他们夸我下阵漂亮，我说还行吧，我说其实我在直播间里主播里真的不算漂亮的，但还是要谢谢大家支持我，我一般的话是这么说的，但是我现在我就是觉得有人夸我漂亮我就想截图，我靠，他们什么习惯呢，我都不知道现在样子，我还想让大家重看一遍，但是现在可能就夸我的人少来着。Three, go。 夏夏唱酷酷的歌一定很帅。酷酷的歌，酷酷的，我不能给你们播多长时间了，还能唱一两首了，最后一两首，选一首酷酷的歌吧。嗯，夏夏，我感觉我捡了个宝，你捡着谁了？你别说你捡着我了就行。大阪城的姑娘，大阪城的姑娘美如云呐，那那那那姑娘。哎呀，大家要不要打漂亮截图呀？别打，这么一刷屏，一看就是我，这种话就不用打了，你这样太假了。唱个什么歌？等一下啊，找一首歌，看看啊，给你们唱一个，咳咳，要不然就唱个《来风之巅》吧。他们非得管这叫咱家的战歌，我一唱那玩意儿就鸡皮酸脸的。戴哪个眼镜呢？没听过是吗？你以前混得挺好的，我一直都是这样。等着啊，换一个，别影响发型。换一个，等着啊，这他妈的几点了你才来，给你解雇得了，要你干什么？等啊，喂，好啊，稍等，他们非得让我唱的啊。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光芒闪烁那一瞬间，感受万众欢呼的眼。总有一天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谁的世界。跟着节奏点头是不成熟的态度，只有不三不四的人才去泡剧不稳。哼，我是这个来风的异类，不爱别的我偏偏爱上了 DJ， 我站在 DJ 台上指挥只有14岁，拿着麦克风怎么喊着 Come on baby。 我站在啤酒箱上面打碟，因为那个时候的我还没有成年，经常失业，经常上当受骗，经常被人嘲笑我是未成年的小主播。10年之后的我才突然发现，我已成为很多 DJ 嫉妒的焦点，因为我发了唱片红，过了半边天，连老外都来欢迎我的音乐。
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光芒闪烁那一瞬间，感受万众欢呼的眼。总有一天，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谁的世界。虽然那些艰苦岁月已经过去，但是这场战争还远没有平息。我在混沌之中拿着火把前进，总有一天我会看到等待我的黎明。就算做得再出色，也会遭到质疑，因为黑粉永远不会理解夏夏的思绪。有没有道理，我会坚持我自己，就算遍体鳞伤也没有关系。哼，姐就是这么嗨，没有对手的日子，姐还是寂寞难耐。什么音乐奖我都不会花钱去买，我只会用我的音乐证明我的存在。姐在我心中有一个舞台，没有悲伤，没有难过，没有虚情假意的恋爱，我们自由自在飞到九霄云外，享受快乐的节拍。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光芒闪烁那一瞬间，感受万众欢呼的眼。总有一天，我会站在晒风之巅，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谁的世界。Say yeah， 和过去的我 say yeah， 和现在的我 say yeah， 和未来的我 say yeah， yeah yeah say yeah。和过去的我 say yeah， 和现在的我 say yeah， 和未来的我 say yeah yeah yeah。 总有一天，我会站在来风之巅，光芒闪烁那一瞬间，感受万众天下的眼。总有一天，天下站在来风之巅，我会用我的音乐证明这是天下世界。哦哦耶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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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家一志，还有我家弟弟大东哥，还有我们家飞翔，还有公屏小伙伴。来来来来来，来风一脚，我为来风脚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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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。哎呀，真的不好意思，让你们看见大腿了。我穿的是短裤啊，这怎么才好？一不小心就走光。谁说我戴的是假发？你是不是傻？说我戴的是假发。欢迎明哥，谢谢，我喜欢听你唱歌。再最后一首吧。反正最后一首啊，最后一首完咱一起下。那个你们把星星清空一下呗，我看一看咱家星星能持续。大家送不了十颗，可以选择一颗一颗的那么点，大家一直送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哔哔哔哔哔哔哔，小眼睛挺有意思，你把小字去掉，我不喜欢看这种小眼睛。为什么要说我是小眼睛？谢谢公屏宝贝的，那个星星滚屏，我给他们转播一下，不行，表现这么好，得转播一下，让大家看见谁在送我星星。我眼睛小吗？哎呀，这星星还在滚屏呢，多滚屏一会儿就能多看我一会儿，反正。我瞎编的，我跟他瞎唱的，不是我写的，哪是我写？我有那么有才吗？无敌哥还没送星星，无敌，
你看一看，谁都送星星，送下星星啊，无敌，送不送啊？送星星。哎呀，谁都指望不上，晨晨也指望不上，晨晨送星星。送不送晨晨？我下去我也不跟你说话了，不送拉倒。靠，说谁威胁谁都不好使了，现在是。岁月送完了，岁月没心情送了，我他们该送都送了，一直也送了。头发放下来很美的，有一双爱笑的眼睛会电人，双眼皮，他们说我是桃花眼，就是看谁都是，就色眯眯的眼睛，是不是才叫桃花眼？唱一首歌啊，唱一个什么歌呢？大家点下一下关注没有？我好墨迹，我靠，今天我都发现我自己老墨迹了。你把头上的关注点一下，不点关注下回见不着了，小伙伴们。这姑娘确实不一样，清新中带点可爱，靓丽中带点爽朗。岁月，这是你本人吗？这是你本人在夸我吗？你让朋友上你号了吧？岁月，我跟你讲，你夸这个话可能让别人觉得你是违心夸的，其实恰好这些话就是你的心里话，你心里就是这么想我的，我最懂男人心了。你心里想着什么我都知道，你打个嗝我就知道你前天吃的是啥馅儿的。不太了解了，你以开玩笑的方式在说着你的心里话，我不想揭穿你。唱歌吧，夏夏，你懂太多了。哎，行，来唱一个啊。等，黑羊宇浩，快唱最后一首吧。嗯，唱个什么歌呢？最后一首歌唱个啥呢？哎，还是继续干仗吧。等会儿就下线了，找个干仗干不着了。给你们唱一个《太想念》行不？唱一首《太想念》，丫头吗？还是《太想念》？放屁了，丫头。Oh no！ 开始。给大家唱一首《丫头》，就要睡觉了，你们别想我啊，我走了可。再见了，再见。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因为我害怕寂寞，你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，感觉这就该是我最终的幸福生活。一致，东哥。其实你真的是挺闹的，在我耳边大呼小叫，可你又是我掌中的宝，我心上的骄傲，是我灰心
的时候带给我希望的药，你有那么长的睫毛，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，每一次我的嘴角难逃，我这乖乖的坏坏的丫头，而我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，我那不胖也不瘦的丫头，你总拼命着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，谢谢灰熊，谢谢一只，谢谢公园的欧巴。你有那么长的睫毛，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，每一次我的嘴角难逃，我这乖乖的坏坏的天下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，我那不胖也不瘦的小小，你总拼命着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，我那不胖也不发个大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，你是对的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，我那不胖也不瘦的小小，你总拼命找减肥的理由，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，重要的是我你会陪我的，因为我怕寂寞，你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，感觉这就该是我最终的幸福生活。谢谢我们家飞翔，谢谢星空，谢谢我家东哥，谢谢还有公屏的小伙伴，谢谢大家。自从我唱歌变清楚了以后，我说话有点大舌头了，我没有骗你们，我现实生活中感觉我说话有点大舌头了，自从我唱歌变好了以后，我说话有大舌头了，不知道为啥，我说话不好好说了，你知道不，我现实说话我本来以前挺好好说的，平翘舌分得可清楚了，但是自从我学会唱歌了，有的歌曲不能把字儿吐得太轻了，就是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我要是以前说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现在我变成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吐字模模糊糊的，导致我在现实生活中说话都不好好说了，现在东北人都是大舌头，你才大舌头呢，谁说东北人全大舌头，你开啥玩笑啊，东北人才不是都是大舌头呢，我去，别因为我一个人搅和了死人家东北人，是我自己不争气。
受环境影响，在现实生活中我现在已经说话都有点大舌头了，不好好说，让我慢点说的话我就能好好说，要是让我正常说的话我就说你怎么这么烦人呢，你怎么这么烦人呢，正常是你怎么这么烦人呢，要不然就是我后背疼我就说妈你给我揉一下呗，正常人是妈你给我揉一下呗，说话完全不好好说了，然后我说你要死啊你，正常是你要死啊你，我现在说话一整你是不是想死啊你，一点意识都没有，应该一点意思都没有，非得说意识一点意识都没有，我说话现在大舌头去，什么东西都翘舌头去，给我带在现实生活中。肉跟肉分不清，对。那个今天直播就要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全程陪伴，今天也是非常的开心，如果大家没有送小星星的，没有点关注的，大家可以点击一下关注，谢谢。明天晚上7:30不见不散。辛苦了，吐字很清晰。晚安，记得去看一下我动态，我今天做饭了，今天自己做的饭菜，去看一下我动态照片，是不是特别的淑女，是不是觉得像家庭主妇，他们管我叫大长今，像大长今里那个女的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大家都睡觉呗，行不？你们别熬夜了，别跑骚了，一天总跑骚，跑来跑去的，睡觉之前都后悔，我为什么要睡这么晚呢？我为了是谁呢？这开眼那开眼，一点都不划算，是不是？哎，岁月，你岁月，你那什么破头像啊你？好好的头像变成这种头像，你这什么呀？这是，长像鸡大姐似的头像你改的，你就堕落吧你。啊，好了，大家别跑骚了啊，都走吧，都睡觉去吧，要不你们要是再跑骚的话，我7:00直播就没意义了，7:30直播啊，晚安，躺下看我动态去啊。